请问立可白的台语，倒一个较侪人讲？哦，立可白哦，立可白就是哦，美术这边的答案是水好白，水好白，即摆毋是有伫卖迄。哇，买一管仔支管仔囝尔，系啊，系啊，拍开了就甲吃了，就是水好白啊。哦，对啊，咱咧要讲嘛，较简单嘛，就甲水好白啊。水好白哦。系啊，无要吃到当时。是。对对，水好白。那是阮以前吼学生仔拢叫做你白，但是嘿你可袂，但是即摆袂使安尼讲，爱讲一个大家拢了解，阮叫做水七啦。水七啦，哦，七啦就是七啦嘛。橡皮擦唔七了，就七啦。但是因为伊这一罐是水的，所以叫做水七啦。因为七啦就是橡皮擦嘛，对啊，用迄液态的就刚刚就是水型的七啦。马上互伊白就是较简单啦，就是马上呀。对啊，马上啊。两面好白的对啦。两面就是白啊，对。除了的白白以外嘛，吼，啊，迄个恁拄仔拢有讲到是毋是水，哎，当甲你无爱的所在，甲安那甲切掉嘛，吼，所以迄个选这水切来有66.6%才济，啊，水好白吼是33.4%的人选。